2005年的时候，西高学村的那边，他们在取土烧砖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坑底下居然昏了个洞下去，哎，挺奇怪的。他们赶紧把这个踏下去的地方给清理开来，看下去那个洞啊，里头看起来很厚的砖头。注意，这回是砖头，不是石头。那么把这个地方清理开了以后，底下就是一个空洞。洞里看不见的一个空间，有胆大的顺着这个洞下去，发现里头现在到了坑底下以后，看见那几块砖，他们就顺着下去了。从洞里头下去，等下到了，打着手电下到里头的时候，他们察觉到这是一座墓，而且是一座砖石墓，因为砖就是这个坟墓的砌筑的那个坟墓的结构，因为这个位置。就是这个取土坑这个位置，正好跟卢前墓志那个位置一样，形成了一个类似于卢前墓志上所描述的那么个关系。现在这个地方有可能是曹操的墓地，或者叫魏武帝陵。经过2008年2月到了2009年秋天的时候，曹操墓就被墓葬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曹操墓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。我现在所站的位置就是曹操墓的墓门的外头，今天我的脚下离地表是15米。我的正前方是曹操墓的墓道，后边是曹操墓的墓室。墓道和墓室的面积加起来占地740个平方。现在这个墓地是个什么节用考古的语言，称为前后室各带双侧式的砖式结构墓室。我们用一个最简单的比喻，把它比喻成现在我们自己住的房间，它是4室2厅。前室左右各带一个侧室，后室左右各带一个侧室，中间以甬道相连。现在如果把它画成平面，就很像一只由东向西飞翔的蜻蜓。其中蜻蜓的尾巴就是曹操墓的墓道，墓道朝东，很讲究。虽然曹操死在洛阳，但是生前他在邺城交代过邺城，是曹操生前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生记分点。他曾经在邺城号令天下。如今当年打官渡之战的时候，袁绍就是从邺城出发，而曹操在许昌。官渡之战曹操击败袁绍之后，那么袁绍就势衰，曹操崛起。到204年的时候，曹操终于击溃了袁绍的几个孩子以及他的女腕，占领了邺城。现在公元218年，曹操去世前2年，曹操在邺城曾经交代自己的后事，他说：“古之葬者，必居贫瘠之地，其归西门豹祠西园上为寿陵，因高为基，不封不树。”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将来死了以后啊，人死了以后就要找那样贫瘠的土地来埋葬。将来我曹操死了以后，要埋葬在邺城之西港地之上，这是曹操生前的遗愿。现在曹操墓的墓道朝着是墓道，现在墓室里头什么情况呢？我们现在开始看看。到了如果我们背对着墓道，面对墓室的时候，其实这个时候你可以给人一种非常严密肃穆的感觉，因为正前方是墓室，它是一个拱形券形的顶部，我们称之为券顶。券顶的动物园是墙壁原木的痕迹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曼哈顿的砖里头那条状的缝。这个柱子是当时立柱子的地方，现在这个拱形的顶部就是墓门，墓门左右有2个槽，那个槽原来是有封门石的。现在我们就从墓门，现在我所在的这个空间2个侧室之间，这个空间叫前室。前室是非常重要的，它相对的视野，我的站的这个位置的顶部是面向4中间收的一个顶部。现在这种顶呢叫4角攒尖顶，这是一个墓葬规格很前室的面积，大于左右2个侧室的面积，所以前室很重要。如果把它当做一座房子来理解的话，它就像是曹操当年的会客厅。罢了，曹操墓的头出土的时候，曹操现在是埋到这儿的，这一座墓葬在历史上就被盗了，曹操的人头从后室踢出来了，踢到这里来了。曹操本该葬在后室，我们现在往后室去看，过了甬道以后，我所站的这个位置啊，就是后室了。那么后室跟前室一样，南侧有一个侧室，北侧有一个侧室，中间那个空间同样的大于左右2个侧室。这个空间的顶部是4面向收，也是4角攒尖顶。
而2个侧室是券顶，这个地方是墓地里最重要的空间。因为我现在站在门洞左右2侧的后侧，现在你会发现2个门洞同一站的位置基本上是平坦的，而我的地底有一个狭长的空间，这个空间的地表上明显有明显的方形痕迹。这个痕迹就在考古队当年在清理坟场的时候，他看到的是什么呢？他看到的是满地狼，地板是用青石铺就的，但是好多石头都被撬起来了。这不是考古队撬的，是盗墓贼撬的。当年的盗墓贼从后室下来，他以为铺地石的底下还有宝贝，把石头都给撬起来了。其实已经到了墓底了，底下没什么东西的，但是考古队的现状就是如此。现在盗墓贼可恶之处是哪里？一方面把墓葬墓底的结构破坏了，另一个把曹操的棺材本应在后室。大家肯定都想不到一代枭雄最后会落下这么一个结局啊！除了我描述的地下文物之外，其实还有一个重要的考古现象。大家墓葬的壁面上，你可以看到有流水的痕迹。在流水的痕迹背后呢，其实有石灰的痕迹。那么闪电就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当年曹操墓的墓室里头是刷过白的。那么石灰的头上还有什么痕迹呢？仔细看，还钉子之间有一个痕迹，我们现在已经看不见了。钉子的功能是什么？钉子的功能是今年注定了一些软性的东西，比方说布幔挂起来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当年曹操所在的后室，它不是今天我们看到的黑黢黢的流着那个水或者那个空间，而是一个刷过白的又挂了布幔的一个很安静很柔软的空间。曹操的棺材就在这个空间的后部。那么我们可以复制一下，曹操躺在这儿，躺在地下之上，木床是石头的，虽然现在其实就像一张狭长的床，狭长条形的床，上面有门，有瓦楞，还有瓦当，是一张很坚固很严格的这么一张床。现在曹操的巅峰呢，两侧比方说草莓北侧室，大家可以看到里边有定量的棺材，当年是木棺，后来烂在土里头，就变成了现在这个。现在我再看南侧室，南室侧面同样有一批这样的泥状的东西，其实是考古队清理完之后在棺材的位置。那除了地下室材料之外，两个侧室最重要的发现是什么？2颗人头，北室侧室棺材附近一具人头，南侧室一具人头，经鉴定都是女性。现在按道理来说，3个人头全在墓葬里，但是别忘了，墓主不应该是黑人女性，相反，关心后事最重要的是这一位。这一位呢，就是被盗墓贼搬运到前头的那具人骨，那具人骨才是这个墓穴真正的主人。而侧室里头的女性2个其实是陪着他葬的，现在这3具人头，我们确定了中间主持后事的那就是墓主。那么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？我们再看下一条，如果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些，首先它的背景是砖，它是用砖砌上的，对吧？除了砖的预测，你可以看到隐隐约约它有抹过石灰的痕迹。你们看哈，墙上有好几个铁钉。现在我们把这条线挂起来呢，实际上就是把铁钉连起来了。这条线路是我们今天的人挂的。挂此线的目的是提示大家，当年曹操墓的后室不是4面白墙，而是挂了布幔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呢，就要聊一聊，在一个空间里头，在曹操墓里头有各种各样的器物，这些设备有各种各样的，我们再讲讲这个。我们现在回顾一下，2009年考古界向社会公布曹操墓文物的时候，说的是250件，而今天我要告诉大家，曹操墓里头出土的文物大概有1000件。现在有的朋友可能觉得很可笑，说你们考古不识数吗？你们都文物有多少件？这个呢，我跟大家简单解释了一下，因为考古过程已被出售啊，我们的一些文物是被重点开采的。现在他可能将一些文物编到一起，我们给他一个号。现在这些文物经过室内的整理，他发现有很多件文物在一起，那么文物数量就会增加。现在同样的进来以后，后室里有很多的破碎的金钱，那么石头可能是后边那个棺材砸碎的，它应该是一个整体。然而后来被盗墓贼砸碎了，那你说它该算1件呢，还是算很多件呢？对吧？所以考古队他公布数字的时候，它有阶段性。比方说曹操墓里有铁杖构，
铁杖结构是一个行军打仗的一个移动的关键的那个部分的铁链。现在它共有一大块，你说它算一件呢，还是算5件呢？所以我只能说个约数，大概1000件，这是大家要理解的。也许等我们把所有的文物都把它加倍，但对于曹操墓来说，这很难。为什么难？因为它被盗了，因为它被破坏了，很多有机质的文物都损失了。比方说挂在墙上的布幔都烂掉了，你怎么统计啊？所以可能永远只是一个约数。这是好了，接下来我来聊一聊这些文物的类别。这近千件文物里头有什么类别呢？第一类，石头。我说的石头是石质文物，其实里头有好多种，有破碎的厚块，还有画的图像。但是石头文物里头啊，有2类特别重要，因为上头有字。有一个是一块薄薄的石头，它有5边，顶上是尖尖的。现在我们考古一般的时候就把它称为龟形石牌，写了这么一些字，比方说他写魏武王常所用飞虎大戟，或者是魏武王常所用飞虎短矛，还有魏武王常所用飞虎大刀，魏武王常所用长戟盾等。这些龟形石牌出土的时候完整的，但是好几块都破碎了，总共大概根据拼对统计，我们估计是11张。还有一个呢，它保留有6个边。就我们而言，我的指头的2指半这么宽，它有6个边。举例来说，胡粉2斤，黄豆2升，木末1柄。以上这样的牌子有60多张，上面写表格，通常写下物品的名称、物品的数量和物品的单位。那么除了石质文物之外，我们看看还有其他文物没有。现在在前室的南边，比方说银饰，比方说铜单体，比方说铁战铠、铁铠甲等。原来这墓葬里头啊，还有一些有机质文物，那些东西当然都腐烂了。比方说这些钉子上所挂的布幔都烂掉了，对，还有这个6边形石牌所提到的其他一些文物也都烂掉了。这些文物加到一起，就构成了整个曹操墓和它的随葬品。考古界呢，就根据这座墓葬的位置、墓葬的结构、墓里头出土的这3个人头，现在至于为什么我们这么认定，具体的论点是什么，我们下集再讲。有网友呢，他读过，他说曹操这个人呢，他是个坏人啊，他曾经还盗过坟墓等等，讲了很多这样的事情。因为网友们都相信啊，曹操在历史上是一个诡计多端的人。他死了以后，据说他死的时候还交代，有人说的更神乎其神，说曹操死了以后，洛阳城4门洞开，每个门都出来送葬的队伍，那就是曹操设置72遗冢的开始。网友就质疑了，你们考古学界认定西高穴2号墓是曹操墓的时候，你们是否考虑到其实呢，这个问题这位网友质疑的有道理哈。但是请大家相信，考古学界的人一定会考虑各种可能性、各种资料的。宜秋你知道，他知道，其实我也知道，我们也知道这个说法。但我们心目中的遗冢是南宋以曹操当年死了以后埋在邺城之西、西门豹刺之西，是尽人皆知啊。甚至说李世民当年征高丽、路经安阳，还曾去凭着调过曹操高陵，难道他不知道曹操埋在哪里吗？文献里写的北陵的时候还设置过护义看护曹操的。朝鲜北宋以前，大家都知道曹操埋在哪里。遗冢其实啊，遗冢是后人黑曹操附会的。现在呢，我们也做了一件事儿整理。这个遗冢之说怎么来的呢？北宋的时候，安阳离开封境其实并不远，因为安阳在开封的北边。大家看一下地图，现在安阳的位置呢是西边啊，今天当然是京广铁路了。京广铁路再往西，你可以看到太行山。太行山跟京广铁路之间呢，其实北宋的人如果离开开封往北走，走到安阳，走到临漳，走到磁县，他还是看得到。其实北宋往北走是有一条官道，那条路很幸运是我自己都挖到过的。我挖过那条道路，我挖过那条道路上的马车的车辙，我还捡到过瓷片。那么72遗冢这个比喻是怎么来的呢？
就是北宋年间，有一天北宋在三台怀古、滨景台、金虎台、铜雀台都是曹操建的。现在韩琦呢走到铜雀台的时候，他就想起了当年的曹操，他就写了一首诗啊，诗里头有2句话叫“西山遗冢累累在，秋草寒烟几度”。他本来就是作为一个文人、一个宰相发几句感慨，但是呢，他提到了2个概念，一个是西山，一个是遗冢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其实他说的遗冢指的就是今天京广铁路西边那一个坟包。他说那些坟包不知道他本说的这个本意，并没有说曹操设定的遗冢。后来呢，另一位宰相王安石又写了一首诗，他居然用遗冢直接做标题。他写了什么？青山如浪入漳州，铜雀台西八九秋。他写诗的位置，这个空间关系大家大概了解一下。同时三台之上，因为在漳州嘛，临漳那个漳，今天的临漳县过去叫漳州啊，他肯定是站在漳州，其实就是铜雀台上往西看才能看到青山如浪，铜雀台西八秋九。然后呢，这首诗其实也是王安石他简单的抒发自己的感慨。那8、9个坟堆是谁的呢？遗冢。他没有说这个最后，他并没有说那是曹操墓的遗冢。本来这2首诗呢，跟72遗冢没有紧接着，世事变化，沧海桑田，北宋被金人击溃了。如今赵构先是在今天河南的商丘建立了南宋政府，然后迁都临安，于是中国就形成了南北对峙的格局。现在南宋人就想，北方是坏的，金人是坏的，那么逐渐一直往前推呢，南宋的地盘就是当年的东吴啊，哎呀，金的地盘就是当年的曹操啊、魏啊。现在北方中原呢，就是曹操的地盘呢，现在南北不是对峙吗？那么这样的话，把这个情绪放在上面的东西啊，就逐渐，现在曹操的形象江河日下，立马还没好。韩琦的西山遗冢累累在，以及王安石的铜雀台西八九秋8972，那不就成了曹操的吗？现在南宋以后72遗冢的问题才出现。说到这里，我要告诉大家，72遗冢本来不存在，是后人黑曹操强加给曹操的。曹操自己就说过，如果不是我曹操的话，不知几人称孤，几人称帝。刘氏江山早就被蛮汉了，是曹操摁住了。所以曹操是清白的一生。曹操墓发现以后，这座墓葬的文物告诉了我们一个曹操怎么样呢？我曹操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，长什么样，身高多少，有什么爱好？这就是我下面要讲的。毫无疑问，墓葬里出土了曹操的头骨，其实还出土了那么这些骨头，给我们勾勒出了一个什么样的曹操的形象呢？大家都知道，人的长相跟双胞胎是有关系的。过去有个叫摸骨术，是吧？摸你的骨头就能知道你是什么样的子。我曾经把曹操拿到手，我拿到了手，他的牙齿快掉了。从人类学的角度来看，从牙齿的角度来观察，他有牙齿，就是他的生活可能是在一个很辛苦的环境里头度过的，所以他吃的东西可能很粗糙。能见到这位老人，这是他的面貌。当然曹操五官什么样，由于曹操的这个头骨破碎了，我们并不能100%的复制。现在呢，有研究机构正在尝试根据曹操残的头骨，也许等不了多久，我们就能看到曹操的多重头像。曹操长什么样，我们先搁置一边。曹操有多高呢？刚才我讲了，曹操的双胞胎里头曾经有一根辫子腿骨，就移植骨啊。现在人的身高与人的身高是相关的。你像我们考古发现一个墓地里躺着一个人，最简单的了解他身高的方法，就是从头顶扎一根铁条，扯一根辫子线，然后扯到脚上的脚后跟。他为什么到扯脚后跟呢？因为人死了以后，那个脚啊，它原来是这么立着的，你不能从那个勺头开始量，你必须从脚后跟量。那么从脚后跟到头顶拉根直线，在这个人是直着躺着的情况下啊，或者趴着，或者面向上，或者面朝下，但是人必须是直着躺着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但是曹操墓没有这个条件，
因为曹操的头骨、腿骨都离开了原位，他不是躺在自己的棺材里头，也不是在棺床上。那么他的身高怎么来的呢？他的身高取决于他的腿骨、股骨的长度，乘这个指数是人类学家通过对人的身高跟他的比例关系计算出来的。现在根据股骨乘以一个指数，那么计算出来曹操的身高到底多少呢？我说出来大家一定很惊讶，1.56米。1.56米是个很说实话，用这个方法来算身高是有点的，但是大差不差。我觉得操的身高大概率是超不过1.6米的，就算有1.6米，他也不会超过1.6米。所以曹操是一个1.6米以下身材矮小的人。现在这个基本上在文献里头也记录过曹操的样子。据说东晋有一位学者叫孙胜，他写过一本叫《魏氏春秋》的书，在《魏氏春秋》里头，他用了8个字：姿貌矮小，神明英发。也就是说，在文献里头的曹操，他身材并不高，但是神态特别的汉精，就是这么一个概念。现在墓葬里的曹操的形象跟文献里头的这个形象实际就恢复了，我相信这就是真实的曹操。现在1.56米或者1.6米以下的身高，在古代是矮的，但我们要修正个概念，千万不要觉得古代的人都好。我在安阳殷墟祭祀的时候，经常打开墓碑，然后有来访者站在墓碑的边上，古人好高吗？人的身高也是在进化的，古代人的身高是没有今天人高的。于是很多人站在墓葬边，看着躺在墓里头的人说，古人很高兴，你如果真建立身高，就应该从后脚后跟到头顶看。所以曹操这个身高在古代是正常的。有人统计了清朝皇帝的身高，总数也不过1.6米几，今天古代并没有那么高，这是曹操的形象。记住了孙胜讲的姿色短小，神明英发，这就是曹操。好了，这是曹操的体质特征。那人是要穿衣服，要戴帽子的，对吗？曹操墓里给没给穿衣戴帽的信息呢？有的。曹操墓里出土的6边形石牌，好多都涉及到曹操的穿戴，甚至被子盖的被子都那曹操喜欢穿论坛。我跟大家描述一下，曹操你现在像我哈，还有短袖，这就是今天的衣服。东汉的时候曹穿的绝对不可能这个曹样子，他没有这样的款式，他喜欢穿表格。你知道曹操喜欢穿白，穿白坯子是曹操的个人爱好，石牌里写着白练当裳，白练当裙，衣都是白的。注意哈，一个是当裳，一个是当裙，所以它衣裤分开，但都是白的，或者叫紫霄披袍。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个身材不高、精明的男人，穿着白色的衣服、白色的裙子，再披一件紫色的披风，这就是曹操。这就是墓葬所告诉我们的真实的曹操，所以大家不要紧张。曹操的形象出现了，过去我们看《三国演义》，《三国演义》是文学作品，对吧？或者你读《三国志》，你永远得到的只是虚幻的概念，但是你看到今天墓葬以后的曹操，那才是真实的曹操。曹操是这个样子，穿白衣，穿白裙，披紫衫，身姿短小，非常精明，这就是曹操。我们说完曹操这个人，当然还得说说他的生活。那曹操有什么爱好呢？墓葬的曹操还有很多爱好。曹操作为东汉末年的重臣，是吧？大权在握，他还要讲究自己的形象。虽然个子不高，但是他还是要严格形象，所以曹操也化妆。曹操化妆的证据在哪里呢？一个是墓地里出土了这么大的铁镜。我的手比这面铁镜到底应该是锃亮的，正面可以照容颜。还有一个，墓地这面镜不是随便拿的，那面镜很重的。现在曹操经常照镜子，现在照镜子的时候他就好了，所以里头另外有块牌写着胡粉2斤。什么叫胡粉？胡粉是化妆品的。现在崛起的话呢，你就看到这么曹操的这个形象，通过墓葬的随葬品反映的非常的真实。那曹操还有什么爱好？曹操还有很多爱好。过去的文献里都提到过曹勋操香，对吧？余香分与朱夫人，说明他熏香嘛。墓葬里头长出个小石牌，上面写着香囊藏霜，宣霜30对香囊，他熏香。古人不是今天累了，冲个凉，洗个热水澡，全身干干净净的。所以行军帐里，吴其实还有一篇重要的文献，
这篇文献叫做《遗令》，这是曹操临终之前交代后事，对身旁这段话被史官记录下来，名叫《遗令》。这是一篇很感人的文献，说得很。他说啊，昨天晚上我不舒服，早上起来喝了点当归汤，喝了点粥。当年我在军队里头经常爆发脾气，你们不要学我。现在我呢，我以后会死的，你们也不要太悲伤。你们在铜雀台上往前走，现在我身边好的东西可以分给大家。你看你们几个女人啊，他对着自己几个女人说，你们现在他又对自己的亲人说哈，我死了之后不要把我的墓葬搞得太奢华，叫无藏金玉珍宝，就不要随葬金了。曹操还喜欢什么？曹操还是喜欢那个屏风，因为墓葬里有一块小石牌，上面写着屏风模型，所以曹操喜欢屏风。大家注意哈，那个时候的人是主席，他不像今天有桌子有椅子，他是在地下坐着的，跪着，半跪在地下，或者是坐在地上。席子还有什么？曹操墓里没有长出一块牌，上面写着书案一吗？所以你想，曹操他经常性的动作就是跪在席子或者坐在席子上，背后一个屏风，穿着白色的衣服，披着紫色，然后前面的一个书案，也可以比在写东西、发布命令或者写诗文等等，那就是曹操。接下来我们再看看曹操有什么爱好。曹操其实是个非常爱读书的人，酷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想起为什么他会留下那么多作品。墓葬里啊，长出了一小颗油灯的残片。我们想象一下，东汉的时候是没有电灯的，白天当然有日光可以写可以看，到了晚上就得靠灯了。所以挑灯夜读，那也是曹操的形象之一啊。墓葬里出了一个小铜灯盏，那明显是证实了这是曹操在屋里头的爱好。曹操出去不出去吗？当然要出去了，出去我走出去。但是呢，曹操走远了，他不可能老走吧。那个时候的这座墓葬里有一个出土了一个小石牌，上面写着随结果，墓葬里果然有这辆车的失踪。所以曹操出行是坐车的。现在这么严重的话，除了这样的穿着，这样的颜色，这样的服饰，这样的挖完以后，曹操就是这个以后再拍什么曹操三国就要照着这个形象来拍了，对吧？这才是真正的曹操。刚才我们如今这座墓葬里是否还描绘了曹操的其他侧面呢？这是认定西高穴2号墓就是曹操墓。这则消息呢是2009年12月当时的媒体中央电视台、人民日报、光明日报都报道了这一消息。但这则消息现在曹操呢一辈子本来就是历史上的一个人物，在历史上存在争议，不然到他死了以后，就连他的墓葬的居然能把曹操墓挖出来，可能吗？这是真的吗？那么这个结论怎么来的呢？为什么考古学家会这么认定他就是曹操高陵？这集我主要讲背后的逻辑。大家都知道，一旦挖墓，现在这座坟墓，由于我现在不知道他是谁，所以我不再叫他是曹操墓，我叫，然后我开始论述他就是曹操墓。现在首先这座墓它之所以叫西高穴2考古队祭祀它的时候，给了它一个编号2号墓，这是对这个墓葬最细致的勘察考古学者第一件事做的，不是去图书馆查资料，而是要分析墓葬的结构，分析墓葬的位置。分析墓葬现在西高穴2号墓里头的文物，我们现在来捋一遍啊。这座墓葬里头其实是出土了3具人头，一头是在前世发现的，但是它到底应该用什么工具来探究后事？因为后事有棺床，房间侧里头，比方2个，现在我在看南侧室，南侧室也有一批这样的泥状的东西，其实是考古队清理完之后在棺材的位置。现在大家就明白了，这座墓里头似乎埋着多个人，对吗？除了地下室材料之外，2个侧室最重要的发现是什么？2颗人头。北室侧室棺材附近1具人头，南侧室1具人头，经鉴定都是女性。现在但是别忘了，墓主不应该是黑人女性，这一位呢就是被盗墓贼搬运到前头的那具人骨。那巨人而侧室里头的女性2个其实是陪着他葬的。好了，真正的墓主鉴定结果，男性且年龄在60岁以上，因为他的齿轮磨损很厉害。
这是墓主的人给出的信息。如果我们还想进一步了解他，对吧？我们恨不得马上因为你知道他的年龄性别，而不是他的全部信息啊。那其他的信息有格式吗？比方说他的习惯、他的病理、他的身份等等，这些都构成了墓主的信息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现在怎么样判断他的身份呢？我们同样要寻找墓葬里的资料。身份是根据这座墓的墓葬前世后世都是四角残尖顶。像这样的墓，这是身份尊贵的象征，是帝王。因为同时我们发现的汉代墓葬，凡是带四角残尖顶的，全部都是诸侯王，这是一个。另外的话呢，墓葬里还有证明他身份的文物，比方说墓地里出土的石龟长28公分，上面虽然没有字，但是这个尺寸让我们感到非常的惊讶。石壁经过张对28公分，什么概念？西汉皇帝的壁只有16公分的，虽然座墓它是东汉的，但比汉景帝墓要晚，可能导致所以这座墓的墓主人一定有帝王一级的身份。好了，接下来还有一个信息很重要，就是这座墓是什么时候下葬的。虽然我们可以做碳14，但我们可以做其他如果墓葬的文物能告诉你年龄，告诉你性别，同时告诉我们墓葬埋葬的年代，我们何不就靠随墓式的？墓葬里出土了一小块五铢钱，铜的。大家都知道五铢钱是汉，但是一座墓里出的五铢，他把这边给剪了，我们称这样的五铢钱是东汉时期的。另外，如果大家关心的话，我们要注意魏武王长字的，这就是我们现在所知道的什么叫篆，什么叫隶，什么叫楷。篆隶楷是有不同的这些字的字体的风格。如果大家关注的话，它其实是东汉末年的字体。如果撇开风格，再看字的结构，你们看魏武王常所用飞虎大戟的魏字跟今天的它不一样。这个武字的写法，上面这一短横过，这个还有这个魏字，魏字的那个山，山水的山，在这个鬼头的底下，我做了一堂功课。我把西高穴2号墓出土石牌上的练字白，所以这么多材料证明这是一条重要的信息。说到这里，我们西高穴2号墓的墓主是一位东汉末年下葬的，现在没有关于这个墓主人的信息。其实这个墓葬里，它真的有非常具体的个性化信息，这些信息不是直接给你写的，那么大家还记得吗？我到出土文物讲课的时候，大家墓主人是否有可能叫魏武王呢？这个时候，你是不是应该想起98年出的那个时候，他写的是现代魏武帝陵西行43部，用汉语说就43部。好了，你看哈，石牌上写的是魏武王常所用之类，然而那方墓志上写的是魏武帝陵，这就奇怪了。石牌上的魏武王和墓志上的魏武帝怎么有身份转换呢？基本上来自墓志上的描述，但他的称呼是魏武帝。现在只有一个结论，就是一座墓的墓主人死的时候，或者这就是从王到帝的身份转换。这个那么还有没有其他的个性化信息呢？2009年，安阳市公安局从一个盗墓贼手中缴了一件文物，石头是一个枕头。这个的背面写了一行字，写的是魏武王常所用魏相石枕。倾向石是指的脖子，所以大家想到了这个文物是一个地方。那他经过公安人员的调查，收集证据，相信这件事情现在这件文物又说明表格，说明墓主人拿颈部或者是头部不舒服，要不然他为什么要理疗呢？为什么要舒缓相石呢？这是一条个性化信息。那么还有个性化信息呢？其实还有，比方说这座墓的墓主人，他实际上是一位能文能武的角色。那我们怎么知道呢？因为墓葬里出土了一件铁甲甲，墓葬里出土了铁刀，这就是墓主生前的说明。但是除了这个之外，我们发现这个墓因为墓葬里出土的60多张六边形石牌上，有几张写的居然是和比方说砚台一、墨饼一、书案一。书案是写字用的，墨饼是盐的，现在军旅生涯加上舞文弄墨，大家想想，墓主人不是能文能武啊。现在除了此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信息？比方说这座墓的墓葬里头出土了一块石牌，上面写着香囊干，
说明墓主生前是熏香的，而且是万双，无是30啊，那么多啊。一个人如果随葬现在一座墓的墓主人，假设是东汉末年还有帝王1级的话，那他这个帝王的那个帝国身份或者王国会在考古资料告诉我们，最近的一个扮演过政治中心角色的地点只有往东的邺城。邺城很有可能现在将来我们进行墓主身份的时候，应该把邺城纳入墓主身份，第一座墓葬是葬在一座岗地之上。如果你到过做墓的现场，站在座墓的顶上，但座墓居然没有封土。你知道我们考古都有个习惯啊，只要挖汉墓，那汉墓大量的都有封土。高大的这个封土，这座墓葬居然没有封土，这也是特征啊。会不会跟墓主人有关系呢？除了葬礼一个坟墓的，但是如果我们把附近的墓葬画放到图上，我们就会发现一个特别的现象：西高穴2号墓，墓道朝东。如果以墓道作为轴线往西延伸，西部居然有4座墓葬，两两一组。墓这个现象非常重要，说明这很可能是这座墓葬有陪葬墓，这是一个重要信息。另外呢，这座墓存在的地理空间断层，它的东部大概12里左右有西门豹祠，它的东北30。到了这个时候，我们简单的捋一下墓主的相关信息，我们会发现墓主是男性，年龄60以上，有帝王1级的身份，曾经有过头部不平整，死的时候是现在生前喜欢用香。这个墓它没有封土，这个墓葬在岗地上方，这个墓东边有西门豹这个墓穴的东北部30里有邺城等等，这就是一条证据链了。我们国家的历史上没有一个人物能够匹配这座墓是东汉末年的，我们应该查一下东汉的文献。那么首先我们最容易想到的，其实呢，当我们读《三国志·魏书·武帝纪》的时候，我们贺这个玩家就是曹操，这是后人写的。现在里头直接就写了关于曹操的死亡，他是这样写的：庚子，王崩于，你看短短几个字，信息很丰富。第一个死者是王，年龄为66岁，死的时候是庚子，那么这一年是公元220年。如今这几条信息加到一起，岂不是跟西高现在这只是信息的一部分？关于比方说中令，什么叫中令呢？中令是曹操现在古之葬者必居贫瘠之地，其归西门豹祠西园。现在这篇中令的信息量非常丰富，我们可以捋一下。这里头包含的信息其实都比方说，他说其归西门豹祠西园上为寿陵，西门豹祠出现了，那么他选定的葬身之地就是在西门豹祠的西边，西园上就是高地嘛，最后来一句因高为基，那么它说明它确实在高地上，是在西门豹西边的一个高岗上。最后还有一句叫生后边又接着说其大臣，大臣这什么意思呢？曹操的意思是，那么这一条实际上回复了什么？回复了刚才我说的结论，最终掷地有声。如果把武帝纪、中令、仪令的信息合到一起，我们就看出来了。曹操男性，去世的时候66岁，死的时候身份是武王、魏武王。那么他当然有帝王级别的曹，但是大家别忘了，曹操却是一个文人呐，他的观沧海，他的龟虽寿，都是如今。曹操他的墓葬在邺城和西门豹祠之西，而且没有封印这些信息以后整理出来，其实是一条很好的证据链。此条路线跟曹操死亡相关的证据链与结论只有一个，就是西高。这就是为什么考古学家把这座墓认定为曹操墓的核心理由。